经常我们都会配一个感应线，感应线就是在电脑插上去的时候会秀这个刹车没有的一个讯号。这台车呢，它是宾士的2019年的W177，实车来到现场呢，做刹车碟盘的更换以及刹车来鳞片。它本身这台车，它的警示灯已经亮很久了，他也不知道那个灯到底是干嘛的，请他看了一下仪表灯，拍照给我，到我们的合作店家平镇关联汽车来这边做检查，甚至插电脑，真的是收到讯号，刹车来鳞片是真的没有了。车主的老婆她说在开车的时候每天都会听到鬼在叫，那这个原因呢，第一个是前面刹车皮没有了，它的铁板感应器。那如果说你来鳞片没有的话，警示响片它会磨到碟盘上，产生噪音，让你知道说刹车来鳞片没有了。但如果你长期听到这种声音，那你的碟盘就要整组换。一般人不知道，你没有换的话，你怎么知道，对不对？